大家好，我是银娟。大家好，我是瑞瑞。今天是银娟行程的倒数第3天。加油吧！今天6月几号？看，8点26分早上。 6月14了已经。6月14号，早上8点26分。窝在地铺上面不想动。8点半起。8点半起。看看我们昨天晚上煮的羊圈，好玩的事情强调3遍。那边应该有3头羊在那里才对。感觉一天一天过得真快。你只要不那么累了，一天天过得就特别快。你要是每天都爬山爬得可累了，就觉得累得不想办法。今天新疆还是雾霾呀，还是朦朦胧胧的。水还挺多的，全倒了，那边还有一整桶呢。里面还有泡椒，真的是吃辣的。是不是吃完这个方便面，我们为无人区做准备的食物就全部吃完了？对。吃饭了，一人捞一碗泡面。这一碗是我的，大家开吃。今天倒汤的话可以啊。汤多着，你们给他倒点。倒是。可以给小伟多倒点。因为倒下去的时候都是汤带着面的。鸡蛋你吃了？你吃了吧？你吃。我不吃。你把它夹一半，你们俩分。你吃吧，咱这3个人，你把它啃掉。我把它放里面是因为它太咸了，就这样吃太咸了。你把它拆开来吧，拆开来。这怎么拆呀？这蛋没人要吗？都嫌弃它。我吃过了。你都给蛋拆开。我不吃饼，太硬了，不要给我加这些。那个泡着不是就软了吗？我不吃。别泡了，你自己泡吧。要吗？给你个大勺。你吃吧。我感觉一说咸，我就得吃。咸不咸？往里炒嘛。还行，上次我吃过了，还行。还行。还行，不怎么咸的。把那蛋黄拿过去呗。哎，蛋黄给你。太香了啊！特浓烈的泡面。还是怀念那天早上，馕泡的是羊肉汤好吃啊。那也不好吃。我觉得挺好吃的。吃的我快吐了。他把整个馕全部都泡进去了。还是咸的，那汤太咸了。啊，那汤太咸了。对。那做肉的话，啃起来还可以。没有肥肉啃起来就可以。还有时候就给的那个肉上面带一整块肥肉的，真的是难受死了。再换一块瘦一点的。他们自己应该也不吃那个肥肉吧？但是有时候他们工地上那些人去吃的话，就喜欢吃这个肥肉。我看一下路上有人啥物主买的，我买了给你们做吃。菜吧。我就喜欢听这句话。你说买啥我去买。你只要负责做饭就行了。我不想做。刚才还不说做吗？我买放黄瓜要的，黄瓜要买的。黄瓜我自己想吃。我也想吃。不管它是几天，没有高油不好煮。如果煮的话就比较慢，不好煮。你在干活，我在旁边看着。水直接用光吧。冲出来。等，冲一下。筷子自己带自己的啊。多行。你
带铁盆就又直接丢铁盆里，丢铁盆里。再来，最后还有点水呢，再来冲一遍。好了，完美了。里边还有点水吗？我们现在要离开3号羊圈了。刘小伟在这慢慢收拾。这个是1号羊圈，已经投入使用了。刚刚在那边咩咩叫的是我们的瑞瑞。走吧，推上去，快点，小鹿推上去，加油！哎呀，这个坡太陡了，我们俩也是相互扶着上来的，现在帮小伟一块推上来。就让他走这条线上来，就让他走这条线上来。我们那条线实在是不好上。3辆车推到马路上，真不容易。早上10点02分出发了，跟我们住的羊圈拜拜，往前走了。今天阴天，在新疆也能看到牛在马路边随意的走动，旁边是条河流，前面是巍峨高山。其实峡谷中这些石头真的挺危险的，随时感觉都要掉下来。地上这些都是掉下来的石头。太阳出来了，看着湖面上波光粼粼的水面，但这个水很浑浊。看这个山，我怎么看到那边有个红衣服的蜘蛛侠？你很像蜘蛛侠，太酷了！一个大陡坡爬到高处了，下面是河流。这雾霾天气，看前面都是朦朦胧胧的。新疆的雾霾可怎么整啊？哎，这里都是山，都是这种贫瘠的山。当然了，有水的地方还是有绿色植物的。到272道班了，这里有一个黄色的废弃房在那边，很多人都是从黑卡达坂下来以后都在这里露营的。这么宽阔的河谷河道，我的路转过去，一直向河谷深处蔓延，一直伸向河谷的最深处，好朦胧啊！要一辆车往南走，要一艘过客的轻舟，要灵魂自我的洒脱，要一双有限者的手，要一口清澈的粥，要爬满夕阳的河流，要孩子一样的笑容，要风云开，岁月褶皱，要山要海要自由，要大雨磅礴风向我，要清澈透明的天空，要一口解忧的烈酒，要山要海要自由，要烧空天空的日落。前面还有，这水看起来真好，绿绿的，绿绿的，说不上来怎么一眼能够看到那个底部，为什么呈现这种绿色？好奇怪呀！这水也很清很清啊，
水真的很清。现在在这个峡谷里面，我电信的信号一点都没有。等一会儿问问日日他有没有信号，他是移动的。反正我们一路上电信没信号，移动就有；移动没信号，电信有。前面雾好大呀！哎，这辆车上面站了一个啥东西？好像站了一头牛啊！真的是头牛啊！2头牛。2800公里处打卡。好看吗？这些小石子，抛光一下就更好看了。透过一下。嗯。捡一把回去，捡了好多啊，捡了好多啊！看看这个趴下去捡了，等一会儿上不来。休息够了吗？走吧。上面写着叶河驿站500米，麻扎观景台30公里，麻扎还有观景台的。库地驿站80公里，明天去库地。前方新藏驿站，麻扎到了。这边的河水，一会儿可以到这里来打水，这水很清澈。进去先问问吧。来吃饭吃饭，我们贴心帅哥上线。谢谢你倒的水。西红柿鸡蛋饭。我点了牛肉面，能吃点蔬菜了。这边买不到菜，这是一大可惜的。看一下8点40分的新疆，这里是麻扎，对面有个餐厅，仅限这一家。我们去打点水，本来还以为我们这边有厕所有水的，结果太阳一落山，太阳板晒不到太阳以后，水就上不来了。来吃饭了，还有个千叶豆腐没上，你看，贴心小伟，太贴心了吧！这里就是我们露营的地方了。今天晚上风大，吃不完。外面风太大，今天大风蓝色预警。这里面把东西卸了，然后把自行车推出去。我们在这把帐篷搭起来，当心点啊！这个是一天95、60，那贵州就是这样，一天95、60、70、80。那有地方有坐的就不走了。我们俩，你在那吃，然后你在那睡觉，还给你留一些。零食。对吧？以前我也不想拿帐篷，在房子里面就直接铺这地方。有必要，女生要注意隐私吧，是吧？谁爱看呗，无所谓的。没有，刚上来之后我还搭，然后就不搭了。所以我觉得在室内没必要搭不上。我主要懒得搭。所以麻烦。每天以前每天收拾东西都磨唧唧1个小时。就是你每天收拾我每天收拾觉得最难收拾就一个睡袋比较难收，睡袋收起来其他东西感觉都没什么东西。就是其他的放外面，东西那种餐不会放外面。先放外面去。拿那个石头把那个车轮不要推跑了。今天风很大，来。我们出去，放外面一个场地。我们在这边都铺好了，你往前走呀！我走。走啊！快，逼你往前。往前走干啥呀？走走走，快往前呀！好朋友们，我们多少粉丝啊？这样拍。好朋友们，已经是晚上10点半了，我们要睡觉了，拜拜，明天见，瑞瑞。拜拜，明天见。